夢幻運動會，星際挑戰。在不遠的未來，浩瀚星空下有一座神秘的星際競技場。每當皎潔的月光洗滿宇宙，便會召集各個星球的孩子們參加一場夢幻般的運動會。夢幻運動會，星際挑戰。傳說這不僅是一場體育競技，更是一場科幻探險。每一個參賽者都能在運動中體驗到奇妙的星際探險，感受到無窮活力與幽默，同時在激烈比賽後得到溫柔安撫，安心入睡。小宇，一個樂觀勇敢的少年，從小便對運動充滿熱愛，對未知的星際世界充滿好奇。他常常幻想着穿越星河，與各種奇異生物競技，共度歡樂時光。一天傍晚，當滿天星斗開始閃爍時，一道神秘的信號從宇宙深處傳嚟：勇敢的孩子們，來參加夢幻運動會吧！在這裏，你們將經歷一場前所未有的星際挑戰。這低語般的召喚令小宇心跳加速，他知道這是命運的召喚。第二天清晨，小宇帶着對未來無限的憧憬，背起了裝有運動裝備和星際探險手冊的小背包，告別了家鄉的溫暖，踏上了通往未知競技場的旅途。沿途，他經過綠意盎然的太空花園，跨越光影閃爍的星際小徑，每一步都仿佛伴隨着奇妙的樂章。小動物們，來自各個星球的小精靈，穿着彩虹裝的飛行兔，都在路旁歡快地跳躍着，好像在為他的旅程加油打氣。走出熟悉的星際小鎮後，小宇很快便來到了一座由流光溢彩構成的巨大拱門前。拱門上鐫刻着各種神秘圖騰和奇幻符號，似乎正守護着通往競技場的入口。心中衝動着期待與激動，小宇深吸一口氣，推開沉重的拱門，迎接他的將是一段充滿活力、幽默如星際探險的奇幻旅程。穿過拱門，小宇眼前豁然開朗，一座漂浮在星海中的巨型競技場展現在他面前。競技場由五彩斑斕的光環構成，各式各樣的賽道和競技設施懸浮在空中，仿佛一座科幻樂園。場內聚集了來自不同星球的小朋友，他們穿着各具特色的運動服裝，個個摩拳擦掌，準備展開激動人心的挑戰。就在這時，巨大的全息屏幕緩緩點亮，宣布歡迎參加夢幻運動會星際挑戰。今天你們將挑戰宇宙級速賽、星際接力、零重力籃球等一系列充滿動感與驚喜的項目。現場立刻爆發出熱烈的歡呼聲與笑語。小宇報名參加了宇宙級速賽，這是一個結合了短跑和太空跳躍的比賽。參賽選手需要在磨重力的賽道上穿梭，船要借助火箭助推器完成高空跳躍。看台上，不同星球的小朋友們用各自奇異的語言為選手們加油，笑聲與喊聲交織成一曲歡樂的交響樂。空氣中彌漫着運動的激情與科幻的奇趣，整個競技場充滿了不可思議的活力與幽默感。賽場上，比賽的哨聲一響，選手們如利弦之箭般衝出起跑線，
小雨緊握手中的助推器，心中既緊張又興奮。他感覺到心跳與星光同頻跳動，每一次跳躍都似乎能觸摸到宇宙的秘密。看台上，笑聲、掌聲如各式鼓點交織出一片歡騰場面，令人彷彿置身於一場夢幻般的星際嘉年華。隨着比賽的進行，各個項目輪番上演。首先登場的是零重力籃球比賽，選手們在一個巨大透明的球場中，以緩慢而優雅的動作漂浮，投籃時竟伴隨着輕鬆幽默的空中旋轉動作，觀眾們笑得前仰後合。小雨在比賽中雖然沒有獲得第一名，但他的每一次滑溪膝都引來陣陣掌聲，令他也禁不住哈哈大笑，忘卻了競爭的緊張。接下來是星際接力賽，各隊選手需穿過由彗星軌跡構成的障礙賽道，將一根閃爍着星光的接力棒傳帶到終點。比賽過程中，不時有聚運因為太過激動而滑稽地在零重力中打了個旋轉，或者與漂浮的彩虹球不小心碰撞，引發一陣陣爆笑。小雨所在的隊伍雖然遇到了一些意外狀況，但大家齋心協力，相互鼓勵，最終在歡聲笑語中完成了接力。在激烈而充滿樂趣的競賽中，整個競技場仿佛化作了一座星際運動嘉年華。選手們的每一次突破，每一次歡笑，都將激動人心的體育競技與奇幻科幻完美融合，既讓人熱血沸騰，又散發着讓人放鬆、安心入睡的溫柔氛圍。現場的歡笑聲、鼓掌聲和幽默的解說聲，如同一曲動感的搖籃曲，在星空下緩緩回盪。經過一系列激烈而有趣的比賽後，夜色漸濃，星光越發璀璨，各項賽事逐漸告一段落。選手們的臉上雖滿是汗水，但更多的是滿足與喜悅。小雨與新結志的朋友們圍坐在競技場中央的休息區，一邊品嚐由全息大廚準備的夢幻能量飲料，一邊引着主持人講述着各隊之間的趣事和笑話。這時，一個來自遠方星球的小女孩笑着說：你們知道嗎？在我家鄉，我們比賽時總會邊跑邊唱星際之歌，結果總是笑得停不下來。大家聽後紛紛大笑，氣氛溫馨又搞笑。小雨也笑得前仰後合，他覺得這樣的友誼與歡樂比任何獎牌都來得珍貴。主持人溫柔地宣布，今天的比賽不僅僅是一場體育競技，更是一場星際友誼的盛會。讓我們用笑聲和溫暖結束這場夢幻運動會，迎接每一個美好的夜晚。隨着這溫柔的告別，現場的燈光慢慢柔和下來，全息屏幕上開始播放着輕柔的背景音樂和緩緩移動的星雲畫面，仿佛整個競技場都在漸漸進入夢鄉。當夜幕完全籠罩下來的時候，夢幻運動會的熱鬧逐漸平息，現場的歡笑如喊化作低語，伴隨星光閃爍在每個角落。小雨靠在溫暖的靠墊上，回想着剛才那充滿活力的比賽和幽默的趣事，他的心中充現出無盡的溫馨與幸福。他閉上雙眼，耳邊仿佛依稀聽到競技場上那動感的解說和朋友們的歡笑聲，
如同一首輕柔的搖籃曲，在溫暖的記憶中緩緩飄散。小雨知道，無論明天的挑戰如何，這段充滿運動激情如星際探險的夢幻旅程，將永遠留在他的心中，成為他每個夜晚安心入睡的美好力量。在這星空閃耀的夜晚，夢幻運動會不僅讓每一個孩子體驗到了競技的激動，更讓他們在友誼和歡樂中找到了那份獨屬於夜晚的寧靜與溫柔。正如那柔和的星光會在黑夜中守護每個渴望夢想的心靈一樣，這場星際挑戰也將陪伴着每個孩子進入甜美的夢鄉，迎接充滿希望的新一天。